刚才我大概是出门的时候又一阵天摇地动，想说是昨天摇完我还在晕吗？好，结果不是，的确是又发生了这个地震。那并且呢是在7:35的时候国家级警报狂响，这次的地震规模也比昨天来的强，是6.3地震，全台有感，而且呢震源深度也是一个极浅层地震，只有9.7公里，所以晃感严重，那最大震度达到4级。不过呢地震中心研判跟04/03的花莲地震依旧是没有关联的。更多的情况，我们连线记者嘉妮。好的，主播，花莲鲤鱼潭这边因为地震镜头晃到不行，从右边被晃到左边，水面也是不断溅起一片一片的水花。另外在大石壁山这边，即时画面的影像一开始只是轻微幅度的左右摇晃，结果随着摇晃时间不断变长，镜头是直接被晃到低头拍地面，坚守岗位的镜头被网友大赞真的太敬业。而民众家里的灯饰也是被震到狂甩，家里的狗被吓到狂叫乱窜，相信不少人刚才都有感受到明显摇晃，手机的地震国家级警报也是同时狂响。我靠！哇！震也太大了吧！哦。今天上午的7:35左右，在台湾东部海域发生瑞士规模6.3地震，而这起地震的深度只有9.7公里，属于极浅层地震，所以几乎是全台有感。另外，地震的最大震度来到4级，而且摇晃时间长达37秒左右。今天这起地震初步判断跟403地震没有关联，后续数据中心会在针对之后余震的可能做进一步的判断，有最新消息会再做报道。以上现场最新情况，将进。镜头交给棚内。好，那今天地震震央是位在花莲哦，所以地震发生之后呢，花莲消防局也接获了2起电梯受困的事件。消防人员在接获通报抵达，这是一栋独栋的民宅外楼。那由于大地震造成了电梯撞击变形，人卡在里头，消防人员紧急协助民众脱困。那另外一件受困的案件则发生在吉安集合住宅，由电梯公司来协助民众自行脱困，幸好没有造成人员的受伤。而目前2起的地震受困事件都已经顺利排除。而这次的地震，台中震度达到3级，因为刚好正逢上班的时间，有民众一大早开车上路，上了台74快速道路，结果就一阵天摇地动。那么画面捕捉到一旁的大货车摇到不行，车里头的驾驶乘客感受到地震非常的不安，行驶在他们右侧的这辆大货车看到更是突然停下来不动，那后来就出现了左右摇晃，幅度之大像是在跳波浪舞，不但车子摇晃，分隔岛上一整排路灯更是能 Q 狂晃，感觉哦，民众目击说快要断掉了一样，吓坏了车上民众。这一次震央是位在花莲县府东南方34.2公里外海。那么地震中心副主任徐立文表示，这次地震深度很浅，只有9.7公里，初步研判不属于0403的这个后续的余震。那至于昨天的地震，震央是在靠近宜兰的外海，其实两者来说呢，相对位置比较远，所以是2起不同的独立地震事件。不过也警告了，未来3天之内不排除会有规模5.5的余震发生可能。在早上7:35的时候，在花莲东部外海域，也就是他说在花莲县东南方34.2公里的地方，发生一个规模6.3的地震，然后深度很浅，只有9.7公里，造成花莲县还有宜兰啊，那个甚至在那个彰化那些台中这边都有最大震度达到4级，基本上全台都有感啊，位置相当靠近那个我们0403今年0403的那个震央，那个0403那个整个余震的。
那个能量，我们初步判断是那个释放的已经有一个阶段了，所以我们初步判断说这个地震呢，我们不把它暂时不把它归属为说是0403的地震，而是一个那个独立的事件这样子。因为这昨天的这个地震是靠近宜兰，那我们这一次这个地震是在花莲县外面哈，那整个位置很远，所以我们这是两个各自的独立事件。东部本来就是那个地震活动很频繁的地方，这个地区的35公里左右的范围内，我们还是有陆陆续续观测到有规模6以上的地震，有15个这样，然后今年大概是16个，不是一个很罕见的地震。未来大概3天哈，那个不排除有可能会发生5.5的地震，在这个区域，在这震央这个区域的附近。好，那么昨天傍晚5:06哈，真的是心有余悸。0403之后好像是第一次有这么大规模的地震，规模5.7。那台北的晃感非常严重，也是因为它属于极浅层地震。昨天来说呢，也有一些后续零星的画面，现在陆续的传出，包含拍下了位在震央处宜兰是有钓虾场的池水宛如浪来袭，那超市的货柜也是剧烈摇晃，甚至有号志灯是直接被震垮。宜兰发生瑞士规模5.7的地震，发生在下午5:06左右，全台14县市超有感，10分钟内连震3起，连101以外的镜头均也被晃到小摇一下。而震央位在宜兰，只见钓虾场水池出现一波波像海浪，钓客看着慌张无所适从。另外，超商货架也是剧烈摇晃，货品掉落满地。在罗东镇的路上，甚至还有红绿灯掉落悬挂在半空中，看起来相当危险。号志灯连接的电线悬在半空中，摇摇欲坠。该路段也赶紧放置告示牌提醒用路人。受到地震影响，交通也出现状况。按照4级地震规定办理，花莲跟宜兰间的火车慢速行驶，各级列车均误点。气象署表示，地震成因是欧亚板块与菲律宾海板块隐没碰撞，导致海底浅层地表断层破裂。东北这边，东部这边是板块碰撞的一个区域，所以地震发生大概70%的地震都发生在这一边。不过推断接下来一周内还是可能出现规模4.5以上的余震。记者杨乔贵轩综合报道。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，其实是气色好，肌肤保湿做得好，气色自然漂亮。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，含有大量的粘多糖体，类似于玻尿酸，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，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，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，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、好气色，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。